在扣3、6扣、7扣、8扣、9扣、10扣手。恭诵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，秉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均选贤臣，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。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。孝亲亲则莫回言，习乎人间不是孝。回心不孝，天理还。诸事不顺，因不孝。怎知孝能感动天妙？孝孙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自得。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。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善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孝三从四德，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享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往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。孝父孝母孝先，父母生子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悌自然安。亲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清心是为孝。忍让二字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。笑容满面成轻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。孝思鳏寡轻以担，赶紧孝来光阴快。亲有我孝，寿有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无忘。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味甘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颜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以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孝以无穷，孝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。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10遍千梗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现在人间中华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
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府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序，混元古侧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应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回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十念而来就堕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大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声。咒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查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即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车起早旗遮日月，头顶正北方为帅首，驻金珠二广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黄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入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令稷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忏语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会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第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郡士林梨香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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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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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
慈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祈求战争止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世界和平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祈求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事正，世所治导，世所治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及各位前贤大德们后学学习导读完毕，晚安。好，点人出领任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后学附送，晚安。感恩优秀的前贤晚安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点传师慈悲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晚安。晚安哦。晚安啊，那个，好啊。感恩哦。